欢迎来到新闻频道，明星们很高兴您订阅了该频道。听了赵丽颖婚姻观，才知道情场老手冯绍峰为什么总是患得患失。赵丽颖在婚姻方面与她所表现出的形象很是不符。端看她的外貌，觉得她温婉爱笑，性子比较柔和，因此在对于婚姻这样的大事上，即便做不到三思，也会多加考虑。然而，她却用了很短的时间就将自己嫁出去了。许多粉丝在得知她嫁人的消息后，头脑都是懵的。她怎么如此草率就将自己一生交付了呢？而且还是交付给像冯绍峰这样的情场老手。冯绍峰的家境情况是相对较好的，他就是偶像电视剧中那种演戏不好可以回家继承家业的富二代。据悉，冯绍峰的父母并不喜欢他出来演戏，其实这也能够理解。每个父亲都希望看到自己后继有人，如果能做到长江后浪推前浪，那就更好了。再说演员这个职业看着光鲜亮丽，其实背后全是辛酸，某些时候可能还不做个商人来得痛快。最后也是因为父亲没有从事演艺行业，所以无法给予冯绍峰太多的助力，奈何冯绍峰坚持要走演艺这条路线，父母才被迫同意。据悉，冯绍峰的父亲还曾与他约法三章，大意是冯绍峰在一定期限内需要达到某些要求，如此他才能继续从事演艺事业。冯绍峰坚信自己能闯出一个名堂，于是开始努力提高演技，最后还真实的走出了一片天地来。这一路上遇到能谈得来的女孩，冯绍峰就瞬间同对方坠入爱的海洋中。正因如此，他的绯闻女友很多，有时候可能出演一部戏就同女主角恋爱上了。聂远曾公开表示，剧组中的男女主角能恋爱是不可避免的事情。通常情况下，一部影视作品最好也需要好几个月，而在这几个月的内，他们多半都聚在一起，再加上两人在拍戏时的互动，因此很容易就会对对方产生好感，然后双宿双栖。但冯绍峰有些不同，除去那些捕风捉影的绯闻，他还有好几段恋情。最被人熟知的应该是倪妮，两人都在自己的微博中晒出了代表热恋中的中指指环表白照，并且在5月20日这个很有纪念意义的日子里公开他们的恋情。本以为他们最后会牵手成功，哪知依然分手了。因此许多人觉得赵丽颖与冯绍峰的结合就像是白莲花与情场浪子的结合。白莲花之所以能够走入浪子的眼中，是因为浪子没有遇到过一身圣洁的姑娘，所以会有好奇心理。但是在好奇心满足以后，多半会选择抛弃。正因如此，许多人都曾为赵丽颖担忧。虽然以她的咖位，即便真的被抛弃，也依然能够活得更好，但毕竟多了一番伤心。如此又何必深陷其中呢？况且明星结婚与普通人不同，他们之间的利益牵涉太深了，因此分手也会比较复杂。赵丽颖出身农家，能够走到今日，多半都是凭借着自己的本事。据悉，在最初的时候，一年365天，赵丽颖在剧组的时间有300多天。如此拼命的工作，如此努力的演戏，不就是希望自己有朝一日能够成为一线明星，名利双收吗？如果因为一场失败的婚姻，一下子回到解放前，其代价也未必太大了吧？因此那段时间，不管是亲朋好友，还是同事粉丝，都曾劝过赵丽颖。然而不管众人如何劝说，赵丽颖依然义无反顾地嫁给了冯绍峰。结婚以后，两人虽然也会忙于工作，但总的来说还算甜蜜。曾有记者多次拍到两人深夜散步的情景，他们和普通的恋人一样，手牵着手，有说有笑的。
本以为是他们结婚较短的原因，事实上并不是。如今他们都已经升级为爸爸妈妈了，有时候依然亲密地依偎在一起，让人觉得时间似乎对他们太仁慈了。更加不可思议的是，情场老手冯绍峰竟然会患得患失。冯绍峰曾在综艺节目中透露，他曾问赵丽颖，他是不是爱她？他担心赵丽颖只是因为年纪到了，而他在历经风帆之后，刚好入了他的眼，所以他才嫁给他。他担心赵丽颖只是因为不想让肚子里的孩子没有父亲，或者说接受众人异样的眼光，所以才将就着嫁给他。他担心赵丽颖是因为别的原因才选择同他步入婚姻的殿堂，而非是因为他这个人。他担心他们之间的结合不是因为爱情，而是其他什么。查看大图。作为男人，冯绍峰应该自信的，因为他出道多年，凭借着自己的努力，也取得了许多成绩。作为丈夫，冯绍峰应该自信的，因为他此前虽然与许多女星传过绯闻，但自从结婚以后，他就很注意分寸了。作为明星，冯绍峰应该自信的，因为他一直都是舞台上那个最不可忽视的存在。可是面对赵丽颖，冯绍峰就是自信不起来，他总是担心那个与他琴瑟和鸣的女子会在某一天突然说要离开。于是众人不由好奇，赵丽颖到底是怎样的一个人？是不是她在婚姻中的表现并不像她表面上那么粘人？对于这个问题，赵丽颖很少回答。也许是觉得网络上的鸡汤太多了，所以她就没有必要再端上一碗了。这一次，赵丽颖却做出了正面的回答。她表示，在爱情中，我们需要把自己的心态调整好，然后再去生活，不要过分依赖任何一方的情感，要有能力做自己的事情，做自己的决定。我们要能够独立思考自己的人生。或许是因为有了演艺圈的经历，赵丽颖在看待婚姻时比较冷静与克制，哪怕心中再喜欢，也不愿意委曲求全。